今天是沉浸式居家清洁的一天，我的小猫和小鱼们都在以自由的姿态茁壮成长。早起第一件事儿不是洗脸梳头，而是扫地擦地。这么多年，我只喜欢用平板拖布擦地。干活就是要找到一个自己趁手的工具才省劲儿。我精心挑选的立体花小脸盆儿，每看一眼心里都舒服极了。生活就是该这样，满眼欢喜。买了一块布料，用金纺泡一下，做个缩水处理，再把每天的毛巾高温消毒洗一下。每天煮毛巾不是因为多讲究，是我的脸真的容易过敏。如果有人说自己的厨房用了5年8年了还干净如新，墙可擦缝可刷，灶头火烧的痕迹是掩藏不掉的，一眼真假。我用了7年的厨房整体还算干净，但是每天做饭，灶头被火烧的痕迹已经不能清洁彻底了。想起了我爸用砂轮打磨铁锈很有成效，我也来个异曲同工的，女汉子了一把。找出我粉粉嫩嫩的电钻，特意买了2把抛光钢丝刷。人工清洁不掉的就用电力呗，谁让咱有现成的工具呢？有人会说何必，我答在意。想要完美结果就必须为之努力，除非你不在意，你可以选择放任，什么都不做。台面见的脏点子用去污粉能刷得很干净。什么清洁剂就要用在它适合的场景，没有最好用的，只有搭配在一起，相辅相成才更完美。现在网上不知道哪股风吹的，厨房清洁剂不要用油污净，要用肥皂才干净卫生又健康。我是个爱偷懒的人，所以我不明白用厨房清洁剂一喷一擦就完事儿的活，为什么要简单的事情复杂化？暂且不说用肥皂能不能清洁掉厨房重油污，要先把肥皂制成。用完肥皂大家都知道会有皂垢残留，擦完的物体表面带着油脂的污土感，还得再擦一遍。实践证明，肥皂既溶解不了厨房重油污，也多了几个繁琐的步骤，何必用在此处，恰当不过。看一下成分表，你说好用的肥皂成分和厨房清洁剂有啥区别？反正就是要搞点异于常人的，管它实用不实用，流量就来了，帖子就热了。可能老粉都知道，咱粉丝群里的青春姐姐，科班出身的化学专家，我们在一起也经常讨论，生活中离不开化学物质，好像只有厨房清洁剂有化学成分，肥皂没有似的。当然了，有人会抬杠说古法香皂，我没见过这些清洁厨房用的是古法香皂的，成本高的，效果弱的，会让他只想用清水擦油烟机。客观讲啊，古法香皂和现代香皂比，清洁效果并不优秀。其实啊，我们不管是说话、办事儿、吃东西、用东西，都不能双标。什么东西都有它适用适量的范围，脱离了用量谈毒性就是扯淡。氧气吸多了也中毒，还能不呼吸咋的？何必活得那么拧巴，那么谨小慎微呢？当然，你就喜欢，就愿意那么干，这说的一点毛病都没有，我完全尊重。只一句话，有钱难买我愿意。但是千万别打着安全健康的噱头，传播着一些经不起科学验证的话。一听说聚酯纤维，闻风丧胆，那个东西有毒，那个东西不能碰。冲锋衣、羽绒服谁也没少穿，洗发水是化工，没见谁不洗头啊。我不是专业人士，但是我有正常的认知，我没有资质，所以专业性的东西我不敢说太清晰，自己查一下就什么都明白了。此处爱的青春同学，不存在我为了卖清洁剂，所以说人家用肥皂清洁油烟机不好。肥皂我也在用啊，而且我用的大公斤肥皂还是非常好用的。
但是我的肥皂有它适用的地方。按照逻辑捋一捋，如果肥皂清洁油烟机像有的人说的那么强有效，今天还会生产出油烟机清洁剂吗？油烟机里的油垢，你用肥皂水溶解一下试试看，能溶解才叫有效。咱们得有理有据有节有面嘛。事物发展和社会发展一定是推陈出新的。生活为什么越过越好了？因为越来越便利化了。你可以守旧，可以传统，可以坚持自己的喜好，但别毫无底线毫无依据地打压科学新事物。你喜欢就够了，不科学的言论少说勿传播。我这该死的道德感呢，一点都说不了假话。对，我又给自己买了一个粉色的电钻，我对粉色的东西没有抵抗力。有人经常讨论值或者不值，有必要或者没必要，我活的就特别没有条条框框，不束缚自己，也不定义别人。我用100多块钱给自己买了一个少女心的大功率电钻，我高兴了，我欢喜了，我觉得值。我把花费保持在一个适合自己的区间内，以最低成本获得最大的满足。超过这个区间呢，我会悔恨自己花太多钱。低于这个区间呢，钱虽然省下来了，但是我会过得非常不开心。这样建立自己的快乐阈值。咱们每天快拔毛薅羊毛的快乐就是这么来的。大公鸡皂用来洗衣刷鞋，效果真的好，但是用在厨房重有误，哼哼。